制造的原料开始调制，之后再分到另外一个这个组装厂，所以它过程是分工的很细。那整个过程由我们建设科来跟大家做一个解说，详细的解说。好，那首先各位桌面上看到了这个彩虹烟的制造工厂，它是属于国内的一条龙的制造工厂。从刚开始它从国外进口这个烟草，进口完这个烟草之后，它会再做那个卡西酮类的新型毒品的一个调配，